今天和大家分享到的文章是：生命里遇见的每个人都是最好的安排，一起来听。我们的一生啊，会遇见很多人，大部分都是匆匆过客，只有少部分人在我们的生命里停留。佛说，若无相欠，怎会遇见？你会遇见谁，都是命中注定的。所以，不要去责怪生命中的任何人，他们的出现都是有原因的，都是为了教会你什么。永远不要去责怪谁，谁的生活都不容易。看过这样一个故事，某天有一个酒店承办了一场喜宴，酒店经理每隔几分钟巡视一次，以便及时处理意外。幸好当天没有出现大的纰漏，直到客人陆续离开，经理才慢慢放下心来。这时他看到一位衣着破旧的老人走进来，老人低着头走到角落的餐桌前，然后从衣兜里拿出几个塑料袋，偷偷打包桌上的剩菜。许是人太多，并没有太多人注意到老人，唯独与经理同行的服务生。看到这一幕，服务生想过去驱赶老人离开，但是经理阻止了他，并示意他不要去打扰老人，装作没有看见。老人离开后，服务生不解问经理，为什么不让我们去阻止他呢？经理说，按规定我们可以让他马上离开，可你有没有想过呢？如果不是家里窘迫，谁会拉下面子来这里偷偷的拿剩菜呢？你现在过去会让他很难堪的。服务生听后恍然大悟，其实这不是爱心，而是经理的经历让他懂得，每个人生活都不容易，何必去责怪呢？老子曾说，大道之行，不责于人。处于劣势时不责怪他人是容易做到的，占尽优势时不轻易指责，不咄咄逼人，才是深到骨子里的善良。纷扰世界，风雨人生，哪有事事如意的呢？每个人肩上都有不同的压力，无法言说的委屈和压抑，每天都在竭尽全力地让自己和家人生活得更好。生容易，活容易，生活不容易，你不易，我不易，谁都不容易。人生不易，谁都会遇到难以度过的关口，谁都会碰到牙齿打碎往肚里咽的经历。学会理解、体恤和悲悯，学会善待他人。伤害你的人其实是来渡你的。星云大师曾讲过自己的故事，当时年幼的星云被扬州入门的师傅交给南京的一个大师傅，入门的师傅告诉他，那才是他学佛最好的地方，说完把他交给南京的大师傅，转身离开了。师傅刚走，大师傅就问星云，为什么来这里？星云回答道，我师傅叫我来的。大师傅怒道，一个学佛之人竟没有自己的归心，师傅叫你来你就来吗？说着就用藤条鞭打他。接着师傅又问，为什么来这里？星云改口说，是我自己想来的。谁知大师傅听后更生气了，出家人怎么能说谎？接着再问，为什么来这里？星云吸取前面的错误教训，回复说，师傅叫我来的，我自己也想学习，所以就来了。大师傅道，小小年纪竟如此滑头。说完又用藤条使劲地抽打星云。夜里星云埋怨入门师傅送他来这个地狱般的地方，忍不住大哭。这时大师傅进来了，星云吓得直跪地，但大师傅没有责怪他，而是耐心地给星云疗伤。师傅边擦药边说，你回答的都没有错，只是我要教你懂得逆境。人只有接受逆境，才能克服命运带给你的痛苦。星云这才明白过来，从此发奋学习佛法。有句话说，高原陆地不生莲花，卑湿淤泥乃生此花。有时候呀，生命中那些看似伤害你的人，他们的出现其实是来成全你的，
他们让你明白怎样坚强，怎样强大。苍鹰也要经过历练，才能离开枝头翱翔天空。人生只有经过电闪雷鸣，才能愈加勇猛。珍惜那个对你好的人，毕竟谁也不欠谁。这个世界上并不是所有人都会全心全意地待你，没有谁有义务对你好。对你好的人都是你生命中的贵人，你要好好的珍惜。毕竟人活一世，谁也不欠谁的。听朋友讲过这样一个故事，大学时他有一个比较投缘的朋友，他对这个人很好。这位朋友家庭条件不太好，所以他有什么好东西都会分享给这个朋友，衣服也会跟他一起穿，新的电子用品也会跟他一起玩。有一次他刚买到一个最新款的手机，就被这位朋友借走了。可是等还回来的时候，其中一个按键已经摇摇欲坠。虽然他嘴上没说什么，但是他反思了一下自己是不是对这位朋友太好了，于是他渐渐收回了自己的好意。而这位朋友更是奇葩，当他不再什么都跟这位朋友分享之后，这位朋友居然来质问他怎么了，后来又跑到同学群里散布他的坏话。不要责怪生命中的每个人，特别是那个对你好的人。这世上除了父母，没有谁有义务对你好。遇见对你好的人，要珍惜，要感恩。愿意帮你的人不是欠你什么，帮你是情分，不帮你是本分，没有什么理所当然。爱情也好，友情也罢，如果珍惜对你好的人，你要明白，这个世上谁都不傻，谁都不欠谁的。珍惜那个对你重情重义的人，别把这样的人弄丢了。不要等到尝尽世间百态，才懂得世间真情可贵。生命来来往往，我们会遇见形形色色的人，有些人真心待你，有些人假意奉为，有的人对你好，有些人对你严苛。对你好的人要好好珍惜，对你不好的人更不必在意，他们终会远去，成为你生命中的过客。无论何时，永远不要责怪你生命中遇到的任何人，学会感恩，学会更开阔的视角看问题。对的人给你带来幸福快乐，请倍加感恩。错的人呢，给你带来经验教训，也不用责怪。只要你不在意，没有人可以伤得了你。千万不要因为生命中的某些人，让自己丢掉了快乐的能力、善良的品质、感恩的心地。人与人相遇一场，何其有幸，且行且珍惜。人活一世呀，到头来都会一无所有，因此活着的每一天都是上天的馈赠。怎么过生命中的每一天，埋怨责怪还是放心淡然，决定权在你。站在生命更高的维度去看待你遇见的任何人任何事，你会发现没有什么可迁怒的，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。愿你我的往后余生，岁月静好，人心各安，与君共勉。春燕觉得咱们人活一世呀，就是要经历不同的爱和不同的恨，爱恨并存。有爱我们去享受去珍惜，有恨我们不去埋怨放心底，让爱伴随我们温暖幸福的过，让恨不会阻碍我们前行的路。记得马尔克斯有这样一句名言，生命中真正重要的不是你遭遇了什么，而是你记住了哪些事，又是如何铭记的。所以不要责怪我们身边的每一个人，因为对和错，爱和恨，都让我们成长成熟，走过一生。听完今天的分享，您的感悟又有哪些呢？欢迎在留言区写下你的故事。